你信不信我敢摸你 ？OK 啊，我跟张燕姐讲，我摸了。可爱女人有没有？有。好，来来，他说。夜场的灯一错，错乱，里面慢慢的可能有战战，呼呼阿姨，我说这个呼呼，有没有？ 你要跟我再去那个洞哦！各位，恐怖单元来了，疯狂大逃杀，好不好？各位，就地重游。我们吃下午茶。就地重游。哇！哇！你在干嘛？你信不信我敢摸你 ？OK 啊，我跟张燕姐讲。 我摸了，好来过来，两位，走平 ，Yes， 恭喜黄队获胜，Yes， 等一下，还有宝宝卡，不好意思，怎么啦？游戏还没结束，好，他正式接下这个棒子，等于承诺说。 那个柯佳燕一定会来一次我们的哦，他是交换条件才当上小队长的吗？是吗？是这样子吗？所以我如果没有去他小队长位置，会被撤掉吗？先不为了保住他的位置，会不会就等一下去了？对，或者是去了？你说保住他小队长的位置？ 不要玩自己应征小队长。没有啊，没有，开玩笑。听到的时候，我是没有想到，感觉蛮意外的，可是也很开心。我是没有想到所有电视节会颁这个奖给我，然后我知道它是观众票选的奖，就感觉很开心，就谢谢很多投票给我的粉丝朋友们。他正式接下这个棒子，等于承诺说。 那个柯佳燕一定会来一次我们的哦，对呀，去参加综艺。之前先哥说，嗯，昆达当了小队长，嗯，条件就是要请柯佳燕上台。他是交换条件才当上小队长的吗？是吗？不是啊，是这样子吗？所以我如果没有去，他小队长位置会被撤掉吗？ 我不知道，如果我突然跑去上节目也很怪啦。但如果有，比如说戏剧宣传，你需要上一些节目，那制作公司如果有安排有对上的话，我是不排斥。为了保住他的位置，会不会就是等一下去了？对，或者继续？你说保住他小队长的位置，我不要，我要自己应征小队长。<笑> 没有啊，没有，开玩笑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何浩晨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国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郭书瑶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一杰。一直觉得处女座跟水瓶座应该蛮不合的。真的吗？对对对，可是我看什么看？